挑战10斤的跳水，今天是第50回了，钓不到不剪头发。现在是早上6点半，起的算比较晚了，就直接上钓位，赶早口了。我估计这个玉米的话，可能还是钓不了。我决定就在我这个钓台旁边再钓一根短竿子，今天就钓下蚯蚓试下看。今天天气冷，钓短竿的话就拿维他米团打个窝。Go。时间一晃又到了下午了，现在已经3点钟了。我把这个位置又从那边搬到了这边，离我的帐篷比较近，这样的话钓鱼的话更方便了。大哥，现在没有口啊，我们就到山上来采摘今年的第1茬春笋啊。这里够吃1餐就可以了。咱们现在下去了，现在我们是在山上，这就是我所在的钓位全貌。我现在要从这里下去。安全落地，实在是很头疼啊！回去了。敬各位大哥。